单位注意了，今天是春晚最后一次彩排，只许成功，不许失败。演员，收到。东国，收到。音效，导演，音效老师车祸来不了了。哎呀，时间来不及了，你去顶一下。可是我，哎呀，别可是了，都是随机应变老演员，抓紧呢。哎，来，公主请收礼 ，action。爸妈，哎，爸妈，我回来了。爸，我给你准备了瓶好酒，来尝尝。好，你就这么不想让我喝？那不能，我就是想让你戒酒。这是你买的什么呀？妈，你爱吃辣，我特意给你买的麻辣鸭脖。你呀，这个呀一点也不辣的，我差点叫你退楼。儿子呀，你买这些东西啊，妈这一个都不喜欢，就知道乱花钱。妈，其实我，哎，儿子，你这，你妈呀，其实不是过，她只是怕你乱花钱。她表面上乖，其实背地里呀，巴不得倒着。我还提前从抖音商城好物年货节买的这样一头牛的全脂肥牛奶，嘴巴酱3箱不到100块，超值超划算。是过去玻璃瓶牛奶的味道，自然清甜，口感丝滑。这奶好啊，趁着年前便宜，妈赶紧囤点，赌气送礼正合适。怎么买呀？这简单呀，我送你就得送到别人心坎里边。还有没有别的啦？还有我女朋友也带回来了。你倒是给我父母打个招呼呀！猪肉欢迎。你这是今天这么乱，全是因为那个音效爆表了。妈，这是个误会。那个熊孩子还不赶紧走！去哪儿啊？当然去看见王老师了。王老师，我带他出来看见来了。老师对不起啊。是，快这里坐，我给你沏茶。你别动，我来就行。妈，你怎么了？啊，没事，我烧水呢，别着急，很快就好。朱处长，那里边没事吧？走，我们去喝茶，赶紧去把厨房收拾一下。是。王老师，你先尝尝。这素鸡汤真是又香又酥，闻起来还有一股淡淡哪来的糊味？买东西，老板，这个多少钱5块，便宜点吧4块9。挑起来吧。我妈买东西，老板，玉米多少钱一斤？5块。看我怎么省钱。我滚！别再让我看见你！啊！你买这么多菜得花多少钱？一点也不贵。我认识。你和理发师说，稍微修一下，刘海要剪吗？剪一点点就行。你怎么给我剪成这样？店长呢？把店长给我叫回来！你好，我是店长。怎么还是你？我说我剪成这样怎么成？放心，再给你做个饭好了。现在搞活动，钱这么贵，我才不烫呢！来，补拿着。我给你讲个道理，烫不烫？烫不烫？好嘞，那就给你安排。怎么样？你还满意吗？怎么跟青蛙一样？我们有护理套餐，只要3000元。别想给我妈！你
来了？我怕你上当。还有这种好东西？这我也有。你想得美！这个2000多万粉丝的账号要停更了。你或许不认识我本人，但是你可能会见过这个脾气暴躁的青岛大姨。今年1月4号，我发了第一个抖音视频，因为大家的喜欢和支持，我才能一直坚持走到现在。但这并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，背后是我们整个团队1年以来不眠不休努力的成果，能够一直给大家带来欢乐，让我们都非常开心。但是最近我身体检查出了一些状况，大夫说非常严重，必须马上停止所有工作，入院接受治疗。走到这一步，我感谢过去支持我的人，这次真的要停更了。做个大手术啊！你这么小气吗？医生，我不想吃，我不想吃，我就走了，咱们放下。放下出去玩的真有大姨一定放下。再去打。那个不就是我呀？有你啥事？普通的90后搬砖干饭，抖音上的90后从月薪3000到年入1000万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？90后的我已经拥有5套豪华别墅，10辆100万级豪车。我相信只有不断的努力，才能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早上起床，保姆就已经准备好精致的早餐，开启活力满满的一天。因为喜欢阅读，我特意在书房安装了最先进的 AI 智能感应灯光。下午我的助理会来家里把我上百只高定包包进行护理保养。等到夜幕降临的时候，约上各界名媛好友，在家里的私人影院享受这种朴实无华的快乐。你好，吓死我了！不好意思，您在这儿睡觉，影响其他顾客体验了。三一鸟智慧场景您已经体验完了，智能 AI 和家电的完美融合是未来装修趋势，您感觉怎么样？非常好。我打算今天就搬进来。你要是没有头衔，就这手机就归你了。也没变好，准备好了吗？放马过来！我知道了吧，这本来就是你手机啊！是我还回来。老板，快帮我试下这个手机。你这个配件我没有，我得去仓库看。啊，好。这老板你太上心了。你是来修手机的吗？对啊。你谁啊？我才是老板，你是个骗子啊！可他把我手机拿走了。看你这么倒霉，我这刚到一个新的 iPhone 12，赔点钱，1000万给你吧。真的吗？可是我身上没有钱啊！浪费时间。站住！这些应该能抵付上钱。便宜啊！哎，老板，这怎么啥都没有啊？我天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妈，我遇到骗子了！手机、衣服、金项链都被骗走了。是他俩吗？对，就是他们！我就看你们俩对对对，果然是骗子！赶紧先把衣服穿上。妈，那他俩咋办？我先教训教训他们再说。别会欺负我！你妈在我手上！你在我手上！你怎么还打人呢？哎呀，你是第一次绑架吧？有那个视频吗？那个视频他就信了。猪猪，救我！你怎么不给我开美颜？我个大男人，哪有你？那把我号拿出来，我就不信。你现在正在被绑架，凭什么死掉？那我不配了。我先看我猛。美女，捡个微信吧。这他妈想谁骗来？